大家好，欢迎来到嗜好仓库。今天的影片想跟大家聊聊水柱富冈义勇，为什么他总是被其他的柱讨厌，以及总是见鬼就杀的他，为何遇上炭治郎与弥豆子之后，却违背鬼杀队的规定与自己的使命呢？这个沉稳冷静、心如止水的鬼杀队剑士，其实有一颗心地善良的内心。虽然说话总是不看戏份惹怒众人，但是这也是一种可爱的一面。他的戏份在整部动画来说并不多，真的非常可惜，因为他就像炭治郎的兄长一样，总是在命悬一线的时候伸出援手。另外，这部影片也会融入外传的部分，喜欢鬼灭的观众记得看到最后哦，可以更加了解义勇的斩鬼一生。那因为涉及大量的剧透，还没有看过漫画的朋友可以关掉影片。那我们就开始今天的影片吧。富冈义勇在年幼的时候，父母亲因病去世，他与姐姐鸟子两人相依为命。过了几年之后，在姐姐结婚的前夜，一头恶鬼突然闯进家中。勇敢的姐姐不顾自己，立刻将义勇藏进衣柜当中。义勇则亲耳听着恶鬼把自己的姐姐吃了。从这一天开始，义勇不断说自己的姐姐被鬼吃了，所有的人都将他当成疯子。当他被医生的亲戚带走并且治疗时，伤心欲绝的义勇选择在半路逃走，最终在山上无法独自生存，被猎人所救下。猎人将这个虚弱的孩子托付给了玲珑左近士，只要想到无法再见到相依为命的姐姐，眼泪就不停地流下。姐姐因为保护自己而牺牲了，这让义勇陷入不断自责的深渊。他遇上了同样是在玲珑师傅下修炼的枪兔，这个脸上有着巨大伤疤的少年是一个心地善良也非常有正义感的人。两人因为都没有家人，很快就成为要好的朋友，几乎就像亲兄弟般亲近。当他们结束了数年的修炼之后，为了替曾经因为被鬼袭击而逝世的家人报仇，枪兔与义勇参加了鬼杀队的预选。体能与剑技都相当优异的枪兔，甚至只凭一人之力几乎斩杀了藤席山上所有的恶鬼。当义勇因为被鬼袭击而受伤，也是枪兔救下了义勇，并请其他参加预选的剑士帮忙照顾，独自一人又前往拯救其他被鬼袭击的人。当义勇从失血当中醒过来，预选已经结束了，自己除了一开始受的伤，就这样完好的在藤席山上活过了七天，并且通过了预选。最后却发现自己只剩下一个人，枪兔就被山中最大的恶鬼吃了。伤心欲绝的义勇又想起自己就像小时候一样，弱小的自己什么都做不了，只会被自己亲爱的家人所拯救，连保护他们都做不到，自己根本不配活着，希望死的人是自己。多年之后，经过艰难锻炼下的义勇成为了柱，为了纪念生命中最重要的两个人，就将他们衣服的花纹拼在自己的羽织身上。右边是自己的姐姐鸟子的衣服，左边是犹如手足的好友枪兔的花纹。带着这两人的温柔与保护自己的心，继续斩杀世上一切的恶鬼。义勇甚至比炼狱与石迷更早成为鬼杀队的柱。这年的他17岁，接到远处雪山出现鬼的任务。当义勇抵达时，看见女鬼将要吃了一个男孩。当义勇跳起将要斩下女鬼的头时，这个男孩反而救下了女鬼。原来这个女鬼就是他的妹妹。眼前这个男孩子失去所有家人，不断流泪，并且直接跪下拜托着义勇，不要杀了我妹妹，那是我唯一仅存的家人。这时义勇其实知道自己再早一点就能拯救这个家庭，甚至能够找到将人变成鬼的无惨。在这个懦弱的男孩身上，义勇就像看见自己幼小的时候什么都做不到，需要别人保护，所有的一切都只能恨自己无能。让这个个性平静如止水的义勇突然愤怒的大吼，别让他人掌握自己的生命，为什么悲惨跪着求别人？如果跪求有用的话，你的家人就不会被杀了。弱小的人根本没有选择的权利，在强者面前只能任人宰割，就是因为你的无能让你无法保护你的妹妹。义勇说的这些话就像在对以前那个无能懦弱的自己说，但其实非常温柔的义勇内心说着，不要哭，所有家人被杀，我知道你再也承受不了这种打击。如果我早半天抵达，你的家人也许就不会被杀，但说什么都已经来不及了，愤怒吧，这样的愤怒将会成为你前进的动力。当下的义勇可以直接了结弥豆子的生命，但却想要用这样的方式使炭治郎了解，一直懦弱下去谁都保护不了。当女鬼逃开将要跑向自己的哥哥时，却意外地做出保护的动作，
现在受伤的鬼应该会立刻把人类吃掉补充体力，也许这对兄妹是非常不同的存在。于是义勇就将这对兄妹托付给自己的师父玲珑左近次。当义勇离开这座时，他回想起过去往事的三十，还尚未休息，又再次接到了新的任务。附近的雪山村庄有数名猎人遭到鬼的袭击，八重是当地一名猎人，经常独自上山，说着要杀了食人熊，替自己的父亲与其他猎人报仇。义勇却开门见山，直接说了：“我是鬼杀队的富冈义勇，请把被鬼袭击的情况告诉我。”但是对于这个偏远的村庄来说，根本没有听说过鬼的存在，因为这个奇怪的男子来自于非政府组织，并且带着刀，尤其是那不断重复的说我是鬼杀队，让众人以为他就是杀害附近卖炭一家的凶手。义勇令人惊讶的回答能力跟他的剑术完全成反比，就算是半跪展现诚意，还是双手被绑起来送去警官所。这时美丽可爱的蝴蝶说：“你的嘴还是老样子，这么笨，就是因为这样大家才没什么。”这时候想跟八重猎犬玩的义勇，不止连其他猪都讨厌他，连平常亲近人的狗也不喜欢他，直接就咬着义勇的手不放。蝴蝶人向八重解释了鬼的存在，八重了解自己所寻找的父亲和鬼杀队说的一模一样，于是就独自前往深山中，想了解自己的父亲。当他听到泰鱼的惨叫声，陪伴自己长大的泰鱼也被吃了。父亲，你为什么变成鬼了？为什么要把大家都吃了？为什么当时要逃跑，不把我也吃了，要让我一个人承受这么痛苦的回忆？变成鬼的父亲将八重压倒在地，在大雪纷飞当中，仿佛听到父亲口中说着。义勇以飞快的脚步靠近，在身为水柱的义勇面前，这头鬼毫无还手的能力。当斩下头的瞬间，鬼看着八重好像说了些什么。八重看见自己的父亲终于可以安息，为了那些被父亲吃掉的好友，与为了从小陪着自己长大的泰鱼，不想一个人苟活，于是想要陪父亲下地狱。八重就将枪口朝向自己，准备扣下扳机，就算是在旁边的蝴蝶也来不及阻止。但是枪在这个时候故障了，原来父亲的血渗透进枪中，使八重的枪故障无法使用。在父亲变成鬼的那一夜，他奋力抵抗吃人的欲望，救了八重。这次因为父亲的血，又让自己再次被拯救。原来父亲一直都还惦记着自己。义勇如此的冷静沉着，甚至被称为冷血，都是因为师父向他说了，想要成为强大的鬼杀队剑士，你的心就要像水面一样，时时刻刻保持平静与沉着，达到心如止水，能够背负拯救人类的使命，才配称为柱。但是当义勇在喜欢的萝卜鲑鱼面前，他的心还是无法保持冷静，奇怪的笑颜让蝴蝶与餐厅的师傅吓得不轻。这个就是外传当中非常有趣的小彩蛋。在之后，义勇时不时就会想起这对特别的兄妹，殊不知其实命运已经将他们紧紧系在一起。在第一次见面之后，过了两年多的时间，义勇与蝴蝶收到紧急任务，在那田的蜘蛛山上有许多鬼杀队上升。这时与下弦之舞交战的炭治郎与弥豆子将要被泪的血鬼术结束生命之时，蓝色沉着的刀光照亮这个黑夜，华丽绝美的水之呼吸刀法轻易地斩断下弦之舞的血鬼术。在我抵达之前，你拼了命撑了下来，接下来就交给我了。愤怒的下弦之舞再次使出血鬼术，毫无死角的大范围攻击，使义勇无处可逃。水之呼吸十一之行止，这是只有义勇会使用的自创招式。当泪还在惊讶自己最硬的线完全碰不到眼前这个剑士时，头在一瞬间就被斩落。当义勇站近一看，才惊觉原来这个女孩是当初在雪山上保护自己哥哥的女鬼。但令他更惊讶的是，炭治郎真的通过了鬼杀队的预选，杀了枪兔的那个恶鬼，被炭治郎击败了吗？突然蝴蝶人快速的朝女鬼攻击了过来，义勇也瞬间拔刀保护了这对兄妹。义勇先生，你不是向来都讨厌鬼吗？为什么要出手保护他？你就是这样才会让大家讨厌你。我才没有被人讨厌。原来不善人际关系的义勇连自己被讨厌也没有自觉，最终赵门兄妹被带回主公宅地。同样身为柱的义勇站得非常的远，主公就将前任水柱玲珑左近次的信拿了出来。信里面的内容说道：
祢豆子就算多么饥饿，在这两年当中也从来没有伤害过人类。万一祢豆子袭击人类，灶门炭治郎、玲珑左近次、富冈义勇将切腹谢罪。师父以义勇愿意用生命保护祢豆子，更重要的是愿意相信他不会吃人，并且视为自己的家人看待时，让炭治郎感动的落泪。在之后过了相当长的一段时间，当中经过了岩柱战王，以及在断刀村当中击败了上弦之士与上弦之武，因为鬼杀队得到前所未有的胜利，再加上无惨已经得知祢豆子克服阳光，必定会想尽方法将祢豆子吃下。于是常务夫召开紧急祝贺会议，由于无一郎与蜜梨在超越极限的战斗当中开启了斑纹，能够有更强大的力量与上弦抗衡。封住石迷却说，切，只要体温超过39度，心跳超过200，这么简单就可以了吗？这时候义勇立刻回答说，觉得简单的是你令人羡慕的简单脑袋。你说什么？没什么。义勇的耿直不看气氛的个性，总是让封住抓狂到快要变成封住。在会议结束的当下，义勇起身离开。站住，你个混蛋！我和你们不同。我们就可以知道义勇一秒惹怒其他柱的能力肯定比无惨还要强大。义勇却始终说他与其他柱不同，是因为他总是看着过去，心里面永远都是那两个失去的家人。我最终没有通过鬼杀队的预选，那一年我和一个人一起参加，名字叫做枪兔，跟我情投手足的枪兔一个人几乎斩杀山上所有的恶鬼，我被鬼打伤也是他救了我，直到最后除了枪兔以外所有的人都活着过了预选，我却连一只鬼都没有击败，根本连预选都没有过的我不配成为水柱，也不配和其他优秀的柱站在一起。斑纹的话枪兔可能会有，我是不可能的。因为自己的弱小总是受到他人保护，最后总是没用的自己苟活下来，这样的感受炭治郎也曾经有过。当更加强大的人为了保护自己而逝世，宁愿死的是自己，就像当初强大的炼狱先生，直到最后一刻都关心着弱小的我们。如果那时候是我死亡不是炼狱先生，说不定某天炼狱先生可以击败无惨。那时候信受郎的遗言说，你们一定能成为支撑鬼杀队的柱，温柔充满阳光的笑脸仿佛可以照亮黑夜，使炭治郎脱口而出说，枪兔什么都没有留下吗？曾经的一个巴掌使义勇恍然大悟，希望是自己死掉，这种话别再给我说第二次。你姐姐为了从鬼的手中救你，将你藏了起来，用她的生命保护你的生命，假如你轻易的死掉，你的姐姐就没有留下任何东西了，真的彻底消失在这个世界上了，你也要将她保护你的心延续下去。这时义勇回想起曾经最重要的两个人，就是希望自己能够好好活下去，如果不回应这份伟大的温柔，只是整天想着应该要自己死掉，这样连想念他们都做不到，他们所做的一切想要传达的一切就都完完全全消失了。在之后柱与柱的修炼当中，封住石迷就像逮到千载难逢的机会一样，喂，你不是和我们不同吗？他使出全力向义勇攻击，两方强大的剑技甚至将木刀打断，那接下来就修炼拳头吧。这时炭治郎赶紧跳出来说，你们是在抢丘比吗？这时背负两个挚爱之人的义勇已经想通，不再认为自己是苟活于世，炭治郎也打开封闭已久义勇的内心，所以义勇也开始与其他柱好好相处。不死川喜欢丘比吗？炭治郎却继续问道，红豆还是豆沙？不死川直接一拳打飞炭治郎。义勇一直以来都知道自己没能和其他柱说清楚，但是他一直不知道该怎么做。义勇想说之后就带着丘比，以后见到不死川就送给他，这样就能和他好好相处了，但不死川应该是会拿真刀砍这两人就是了。当义勇认为生活的一切会更加美好的时候，主公宅地的爆炸声摧毁短暂没有鬼的安宁。当所有的柱抵达之后，看见无法动弹的无惨，全部人使出呼吸法，却瞬间被传送到了无限城。碍事的猎鬼人，今晚就把你们全部屠杀殆尽。义勇与炭治郎也在无限城遇上从天而降的上弦之山一窝座。他与炭治郎的激烈战斗当中，使义勇回想起下大雪的第一次见面，当初懦弱只会求饶的弱者，如今因为想要保护自己的妹妹变得如此强大，就算面对上弦也能与之一战。这时义勇华丽精湛的刀法让一窝座兴奋的大喊，你叫什么名字啊？我要记下来。
我没有必要告诉鬼我的名字，不要和我说话。当一窝座玩腻了，开始动真格的时候，水之行全部都用完了。你能坚持到现在已经很不错了，该结束了。义勇，自己的日轮刀轻松就被一窝座打断，一切都还来不及反应，一窝座就一拳攻击自己的腹部，但这时却被炭治郎所救下。他头上的伤痕与头发都变得更加的鲜红，甚至直接将一窝座的头斩了下来。但是就算没有头的一窝座还是继续攻击精疲力尽的炭治郎。义勇不想要再像以前一样弱小，不断看着保护自己的人去世。这次我要像炼狱一样保护自己的后辈，如果你要伤害他就先打打我。眼前这个此生碰过最强的上弦鬼突然就自我毁灭而消失，两人终于战胜强大的上弦之山。如果想要看一窝座感人的故事以及为什么他最后自我了结的话，可以点击下方的连结看我制作的一窝座的影片哦。不停前进的义勇与炭治郎最终来到无惨的面前，看着这个藐视生命的恶鬼害死自己的姐姐与枪兔，就连冷静沉着的义勇也快无法压抑心中的怒火。冷静炭治郎，冷静下来，我真的厌烦了，每次开口闭口都是要为了家人朋友报仇，你们就不能当成天灾一样吗？能够存活下来要感到开心幸运了，人死就不能复生了，你们就不能像正常人类一样继续过日子吗？对啊，鬼杀队本来就是一些非正常人的存在，我今天就与你们这些疯子做个了断。仅存的几名柱与无惨不断的交战，但无惨的强大还是让所有的柱一一倒下，最后仅存一只手的炭治郎将虚弱的无惨钉在墙上。就在此时，义勇与炭治郎师兄弟齐心握着刀，紧紧把握着数百年来这个消灭无惨的机会。两人用尽全力紧握着刀，使炭治郎的刀变为褐刀，照射到太阳的无惨知晓自己的死期已到。原来产物夫说的没有错，鬼是永恒不灭的，人的意志才会永远的传承下去。看见毫无心跳的炭治郎，义勇想起那个温柔开朗的笑容，最终牺牲了自己，我还是没能保护住，总是不断被其他人保护，对不起。无惨在消失之前将血注入在这个继承日之呼吸的炭治郎身上，鬼化的炭治郎对所有人发动攻击，香奈户也赌上性命将变回人类的药注入到鬼王炭治郎身上，因为所有人的帮助才能走到现在的炭治郎终于变回人类。在最后一次祝贺会议上，受到新主公的诚挚感谢，鬼杀队在今天正式解散。义勇与石弥的关系也变得比以前更好，他前往医院探望炭治郎与弥豆子，大家在这个没有恶鬼的世界幸福开心的笑着。当初没有杀了变成鬼的弥豆子真的是太好了，这就是最后一任水柱富冈义勇的长鬼一生。当义勇在成为柱之前，因为最深爱的两人为了保护自己而去世，这让义勇选择封闭自己的内心，假如不跟其他人要好起来，就不会因为他们不幸去世而感到难过了。这让他甚至无法和正常人一样真情流露，对任何人都冷漠，这也同样是他被人讨厌的原因。直到见到了炭治郎，才让他逐渐想起深爱的人留下了什么。原来他们拼命想要保护的自己就是他们最珍视的人，一直觉得应该是要自己死的义勇也敞开心房，渐渐与其他人要好起来。尽管其他战亡的柱使他悲伤，但在消灭鬼王无惨之后，他也与师父照门兄妹过着幸福的日子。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结束咯，在我的频道当中还有许多鬼灭之刃的影片，可以点击下方连结或者是资讯卡来收看哦，也可以按赞当作是对我一种鼓励，也别忘记订阅收看下次的鬼灭影片哦。我们就下次影片再见吧，拜拜。